我们家墙里好像有人，走去看看。啊，屋里也没有其他人呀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刚才我把纸放在墙上，纸就被墙吸住下不来了。你再做一遍，让我看看。啊，真的被吸进去了！墙里真的有人。别害怕，让我来看看。没什么问题啊。我被吸进去了，快救我！啊！没事了，开个玩笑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再来一次，让姐姐在旁边看。我看到有风从纸下面钻进去了。没错，这应该是伯努利原理在起作用。伯努利原理啊！弟弟快速按下纸的动作，让空气加速挤进了纸和墙壁之间的狭窄缝隙里，导致缝隙中的气压瞬间降低。外边的大气压就像一只无形的大手，把纸牢牢地按在了墙上，所以根本不是墙里有人。这也太神奇了吧！我的巧克力蛋爆炸了！妈妈，你怎么回事？我的巧克力蛋！别哭啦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刚到这儿，它就砰可爆炸了。突然就爆炸，让我来看看。巧克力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番茄酱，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买了巧克力回家，在吃巧克力的时候，突然想到了前2天在网上看到了一个爆炸实验，他就来到了厨房，把泡打粉和番茄酱都倒进了巧克力蛋壳。泡打粉是一种化学补充剂，遇到水分和热量就会产生二氧化碳气体。番茄酱包裹了巧克力，弟弟又把巧克力蛋壳密封了起来，三者结合起来，在密封的空间里，气体越积越多，压力越来越大，导致了爆炸。爸爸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小宇宙，以后罚你不许吃零食。啊！大师傅好了！怎么了？家里好像有幽灵，垃圾袋自己飞起来了。走，去看看。看，它还在飞。刚才门铃也动了一下，真的有幽灵。别着急，我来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妈妈回到家时，闻到了屋子里有特别的味道，她随手把窗户都打开了，窗户两边的空气对流，形成了像漩涡一样的气流，垃圾袋就飘了起来。没有幽灵，不用害怕。不用怕，关上窗户就没事了。大师傅好了！怎么了？我的娃娃发烧了。走，去看看。确实很热。啊，娃娃不会成精了吧？啊，不会吧？别慌，我来看看。没有电子元件，这么湿。那是我昨天喝剩下的牛奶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：弟弟在喝牛奶的时候，不小心把牛奶洒在了娃娃上，之后用湿毛巾擦了擦，牛奶、水分、温暖的被窝，这构成了一个完美的微生物培养环境。牛奶富含蛋白质和糖分，加上空气中无处不在的微生物，微生物在分解牛奶营养物质的过程中会进行呼吸作用，就像我们人吃饭会产生热量一样，它们也会释放出能量，其中大部分都是热能。分析的特别对，所以娃娃没事，洗洗就好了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大师傅好了！怎么了？妈妈好像疯了。走，去看看。妈妈不会中邪了吧？别怕，我来看看。我也害怕，还是你来吧。
小宇宙，你去端杯水。妈妈，你刚才中邪了，一直在发疯啊！到底怎么回事？我正在打电话，滋的一声可这样啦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妈妈长时间工作的时候，就会喝可乐和咖啡提神。咖啡因有兴奋中枢神经系统的作用，而你喝的是双倍浓缩加可乐，均有咖啡因成分。在接打电话时，一旦有金属靠近，就会发出电流声。这时候刚好可乐、咖啡的作用跟电流声的刺激结合起来，让你产生了幻觉。所以不是中邪了啊！原来是这样。怎么了，妈妈？天花板上有脚印。不会有鬼吧？别看，我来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，脚印应该是去年装修的时候，装修师傅不小心踩到了天花板，虽然擦拭过表面的印记，但是依然留有痕迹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天花板上灰尘积累，加上这2天一直下雨，又开了加湿器，导致屋里湿度过高，脚印便显现了出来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呀！走吧，都去睡觉吧。怎么了？小宇宙的肚子快要爆炸了，快去看看！姐姐，你看，你的肚子怎么变得这么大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不会是怀孕了吧？别着急，我来看看。到底这是什么情况呢？红薯皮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妈妈烤了红薯给弟弟吃，吃的时候噎得慌，弟弟就去拿了一瓶可乐，边吃烤红薯边喝可乐。烤红薯里含有大量的淀粉，红薯里的淀粉和可乐里的二氧化碳遇到一起会产生更多的小气泡。弟弟一下吃的太多了，2种东西在肚子里产生的气体排不出去，就把肚子撑大了。那我怎么办啊？喝点温水。好了，嘿嘿嘿，妈妈，怎么了？肚子疼。你是不是又偷吃零食了？没有啊，突然就肚子疼。你还不走？让我来看看。这么多快餐盒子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前2天妈妈出差，弟弟一个人在家，每顿饭都点外卖吃。打包的盒子都是塑料做成的，塑料经过饭的加热会释放出多种有害物质，还有些快餐外卖非常的不卫生，所以弟弟是塑料中毒啊！走，赶紧送医院。大事不好了！怎么啦？蛋仔把我的作业撕碎了。走去看看。作业毁了，我怎么交作业呀？不会是你不想写作业把作业撕了吧？明明是蛋仔干的，你冤枉人！还狡辩！让我看看，为什么偏偏只咬他的作业？是薯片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不想写作业，突然想到了一个主意，拿着自己最喜欢吃的薯片喂给蛋仔，让蛋仔熟悉薯片的味道，然后又把薯片的味道弄到了作业上，随后作业扔在了地上，蛋仔循着薯片的味道找到了作业，就把作业给咬烂了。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写作业去了。不好了！怎么了？小宇宙发烧了。走去看看。小宇宙你怎么样了？好难受啊！赶紧送医院吧！别着急，肯定有猫腻，让我来看看。头这么热，这么重的黑眼圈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昨天晚上玩手机玩得特别晚，早上不想起床上学，他想到了一个主意，去接了一杯热水，把温度计放在热水中，让温度升高，又使劲的去搓额头，让头部发热，造成发烧的假象。表演得很好，但是你忽略了细节。擦过鼻涕的纸巾一般都是叠成方形的，而干净的纸巾才会被胡乱揉成一团。
所以弟弟是装的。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雕虫小技，警察上前去。大师傅好了！怎么啦？作业上的数字自己会动。啊！走去看看。真的在动，家里不会有幽灵吧？别害怕，我来看看。薯片的味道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：弟弟边吃薯片边写作业，手上沾满了薯片的调味料，调味料也撒满了作业本。调味料里边还有盐分，盐分会吸收空气中的水分，形成盐溶液。这种溶液可以溶解某些墨水。还有，弟弟手上出了很多手汗，手汗也含有盐分，这加速了墨水的溶解和扩散。所以，我们看到数字在跳舞，其实是墨水在盐溶液作用下在扩散。而且扩散的速度和方向都不规则，看起来就像在跳舞，所以根本没有什么幽灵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吓死我了！我好不容易写完的作业怎么办？小宇宙，别救我！怎么了？这么长时间一个字都没写，我明明都写完了呀！你们说小宇宙到底写作业了没有？还说谎！让我看看。委屈的眼神，有节奏的哽咽，看来弟弟不像说谎。怎么会有肥皂的味道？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妈妈让弟弟来刷碗，刷碗的时候有非常多的泡沫，弟弟用手挠了挠胳膊，在上面留下了泡沫，继续去写作业。写完了作业放在一边，胳膊刚好压在了作业上。泡沫水表面活性剂能让铅笔印里的石墨散开，看起来就像消失了。所以妈妈，你是冤枉小宇宙了啊！原来是这样，姐姐你真厉害！是妈妈误会你了。妈妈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好的，妈妈。真相只有一个，我是张大颖，我们下次再见啦。妈妈，怎么啦？刚买的橡皮不见了。哦，去看看橡皮什么时候不见的？我刚买回来就不见了。让我看看。糖是哪来的？姥姥给的。橡皮最后你放在哪儿了？刚才还在口袋，现在就剩糖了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买完橡皮回来的路上，刚好碰见姥姥，姥姥给了一包软糖，弟弟就把橡皮放在了口袋里面。回家的时候看到妈妈在门口，弟弟赶快把软糖也放在了口袋里。口袋里面橡皮是橡胶做的，碰到软糖里的糖分和油脂会融化变脆，放在同一口袋里面，橡皮被腐蚀就变成了碎渣。橡皮还在你的口袋里，只不过它现在已经变成了碎屑了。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我是张大颖，真相只有一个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！大师傅好了！怎么了？小宇宙不会说话了，去看看。小宇宙你怎么了？哑巴了？让我来看看。又喝可乐。跳跳糖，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在外边买了一包跳跳糖回来吃，但是感觉不够刺激，就一边吃跳跳糖一边喝可乐。跳跳糖里含有很多微小的二氧化碳气泡，而可乐本身也含有大量的溶解的二氧化碳气体，它们两个的二氧化碳相互作用，会让汽水里的二氧化碳更快的从液体中溢出，产生大量的气泡，推动糖果跳动，形成类似爆炸的效果。然后弟弟的舌头就受不了，那怎么办？去漱漱口就行了。哦，漱口去。我是张大颖，真相只有一个，我们下次再见啦。大师傅好了。怎么了？小宇宙他，走去看看。小宇宙你怎么了？他到底怎么啦？别着急，让我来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上次弟弟考试只考了29分，妈妈特别的生气，严厉的批评了他，告诉弟弟如果下次考试能及格，就奖励他礼物。于是弟弟在网上找了一个憋尿记忆法，就开始不停的做题背书，一直不去厕所了。弟弟没事，去趟厕所就好了。大家不要相信网络上的不实传言，好成绩是自己努力得来的。妈妈，怎么了？我牙疼。怎么会牙疼呢？让我看看。是辣条，是上火了，又吃了辣条，所以才牙疼的。小宇宙，你又偷吃东西，我把零食藏起来了，你是怎么找到的？还不说，你说不说？走，去看看。床上这么整洁，柜子里有翻过的痕迹，
门上怎么会有手印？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：弟弟想吃零食，悄悄地来到你的房间，他怎么找也找不到，突然想到了一个办法，趁你洗碗的时候学了一声猫叫。妈妈听到声音，以为房间进了猫，赶快去看零食有没有被偷吃。看到没有被偷吃，你开心的走了。小宇宙看到了零食的藏身之处，把所有的零食都拿走了。雕虫小技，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走，去医院。小宇宙竟然会口技，你们会吗？妈妈，怎么啦？头疼，刚才还好好的，怎么会头疼呢？我就睡了一会儿就头疼。让我来看看。发霉的味道，头发还是湿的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：弟弟喜欢下雨天的时候出去玩，玩累了回来就睡觉，睡的时候头发和身上都是湿的，湿头发睡觉会导致头疼，而且时间长的话枕头会发霉，滋生细菌。总之，湿着头发睡会有很大的伤害。妈妈，赶紧带他洗个热水澡。走，大家不要湿着头发入睡哦。大事不好啦！怎么了？小宇宙好像不正常啦！走去看看。耶，我终于赢了！是不是中邪啦？大家觉得小宇宙是不是？让我看看，你在干嘛呢？我在玩石头剪刀布。你和谁在玩呢？和另一个小宇宙玩。现在小宇宙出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听说镜子前放娃娃会出现奇怪的事，其实这都是迷信产生的心理作用而已。但是弟弟为什么会说赢了镜子中的自己呢？除非镜子里的自己真的能做出不一样的动作。我知道了，你们怎么了？别装了，我都知道了，怎么回事？你知道啥呀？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，你是出的石头赢的镜中人吧？只是一种障眼法。从后边看你是出的石头，但是下边2个手指头已经变成了剪刀。雕虫小技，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你抓什么鬼？写作业去了。大家有没有神奇的事情呢？小宇宙，我在写作业。太棒了，知道写作业啦！肯定有猫腻。让我看看写的怎么样。果然没有在写作业，难道是在玩手机？手机是凉的，也没有游戏记录，他在演示什么呢？一次性杯子，难道是家里来人了？究竟是谁喝的？摸过的杯子会残留油脂，而碘伏受热后，紫红色的蒸汽会溶解在油脂里，杯子就会显示出指纹手印。这是个女孩子的手印，杯上还有口红印，还有通话记录。小宇宙，你早恋！不要和小宇宙联系了。今天是家访日，来的是老师。小宇宙，姐姐救我！怎么了？快告诉我爸爸的私房钱藏哪儿了？我真不知道。你说不说？这是最新发明的测谎仪，赶快交代。我给爸爸打电话。爸爸，你私房钱放哪儿了？问我私房钱干嘛？妈妈要大扫荡，我帮你转移。在。等下还是小心为好，一会儿发微信。发的这几张图片是什么意思？肯定是他俩的暗号。爸爸的意思是他钱藏在外面，有花有树有草。在哪儿呢？会藏在哪儿呢？大家可以给我一点线索吗？图片上的东西感觉好熟悉啊！我知道了，照片是由微距拍摄，看起来以为是树皮，其实拍的是行李箱，拍的像花丛里，其实是家里的假花。还有这个看起来像洋娃娃，果然都在这里。小宇宙，你作业做完了，还在玩手机啊？早就做完了。拿过来让我看看，确实做完了。那肯定的呀。也没见过他写作业啊，让我来看看。确实是弟弟的字迹，但好像又不太对劲。胶水的气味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：弟弟不想写作业，突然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他赶紧去找去年的暑假作业，然后把2本的作业的封面撕下来，用胶水把今年的封面粘到去年的作业上。雕虫小技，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继续写作业去，大家开始写作业哦。大事不好啦！怎么了？小宇宙不见了。小宇宙到底去哪儿了？别急，我来看看。这是弟弟留下的画，从这幅画来看，弟弟与房子离得这么远，应该是离家出走了。赶快去找！别慌，画面里的人物妈妈没有耳朵，说明他认为妈妈从来都不会倾听。弟弟的嘴巴又往一边撇，
说明他对现在不是太满意。房子上有烟囱，说明他现在情绪非常强烈。弟弟的旁边有撕裂的试卷，表示你从来不关心弟弟，只重视成绩。原来我做妈妈这么不称职。我以后再也不这样了，赶快把他找回来。听见了吧？出来吧！啊！弟弟根本就没出去，他的鞋子就在那儿，还是你对他的关心太少了。吓死我了！姐姐，你帮帮我，帮你什么？帮我策划一个离家出走。大家一定要关心身边的人哦。怎么了？着火了！没事吧？不用怕，我来看看。试卷怎么会无缘无故着火呢？还只烧到了分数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考完试回家，看到自己吃的分数，很是着急，怕妈妈打他，他就想到了一个主意。弟弟拿着试卷和放大镜放在了太阳光下，太阳光透过放大镜折射起火。雕虫小技，到底吃了多少分？我忘了2分，就吃了2分，给我写作业去。大家要好好学习哦。小宇宙，姐姐救我！妈妈你干嘛？小宇宙拿我的手机充钱玩游戏。他是怎么知道我支付密码的？每次输密码的时候都没有让他看到。小宇宙，你说？我才不说呢。你说，让我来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偷偷观察妈妈玩手机的位置，然后他拿着镜子放在你玩手机的位置，等到你再次玩手机的时候，他让你买学习资料，再假装给你按摩，找到合适的位置，通过镜子里面的反射看到你输入的密码。雕虫小技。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大家不要过度玩游戏哦。小宇宙，姐姐救我！妈妈，你要干嘛？小宇宙就知道玩，作业都没写。我写了。你写的作业在哪儿呢？我明明写了呀，怎么会不见呢？没写成。让我来看看，有写过的痕迹。弟弟没有说谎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今天弟弟在外边写作业，写完之后就去玩了。他用的可擦笔，可擦笔在太阳下面暴晒之后就消失了。所以，妈妈你是冤枉小宇宙了啊！姐姐你太厉害了。真相只有一个，我是张大赢。但是不好了，怎么了？小宇宙晕倒了。小宇宙，他到底怎么了？别装了，起来！怎么回事？他是装晕的。你是怎么发现的？我在观察的时候发现，眼神没问题，脉象平稳，呼吸均匀。进门的时候还发现你的手指动了一下。作业上边都是乱画，而且头上没有磕碰的痕迹。说吧，为什么装晕？我不想写作业，想到每次生病妈妈都特别照顾我，给我送好吃的，还可以玩手机，我就想到了装晕。烦死了！我再也不这样了。大家不要学小宇宙哦！小宇宙，姐姐救命！妈妈你干嘛？小宇宙又拿我的口红画画。我没有。那我口红怎么不见了？真的不是我。上楼。最后一次，你用完口红放在哪里了？当时我正在化妆，我突然听到厨房有声音，我就把口红放在桌子上，跑去了厨房。走，过去看看。我的口红就掉在这了。让我看看。怎么只有口红盖子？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妈妈正在化妆，听到有动静，把口红留在了桌子上。离开之后，弟弟也过来照镜子，随手把镜子扔在了桌子上，镜子碰到了口红，所以你的口红在垃圾桶里。真的在垃圾桶里。姐姐你太厉害了。小宇宙，是妈妈误会你了，对不起。怎么了？睡觉吧，姐姐，早上学去。弟弟，怎么这么多姐姐？他不会是脑子坏的吧？什么味道？我来看看。酒心巧克力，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前2天，姥姥来给弟弟带来很多零食，还有酒心巧克力。弟弟不一会儿就把所有的酒心巧克力都吃完了，然后就晕了。所以弟弟这个情况应该是吃醉了，弄点果汁喝一喝就好了。以后不要再开吃了。小宇宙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进来的时候他已经
小宇宙，小宇宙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让我来看看。味道不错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弟弟在学习的时候有个坏习惯，咬铅笔。铅笔外层的油漆和颜料是有害物质，这些有害物质会随着唾液进入身体。所以弟弟是中毒了啊！赶紧送医院！小朋友们记住，一定不要咬铅笔哦。姐姐，怎么了？我好像中毒了，怎么会中毒呢？刚刚喝的可乐成这个样子了。你别哭，先让我看一下。怎么会是这种颜色呢？喝的时候没有发现吗？我喝的时候还正常，就放这儿去了个厕所，回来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你放在哪里了？就放桌子上了。走，带我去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个样子的。妈妈看到你又在喝可乐，在你上厕所的时候，妈妈把牛奶倒进可乐里面，可乐是碳酸饮料，与牛奶里的蛋白质产生了化学反应，形成了碳酸钙，所以你没事。完死了，小宇宙！姐姐救命啊！妈妈你要干嘛？小宇宙又玩手机。上次他玩手机的时候，我已经把密码改成人脸识别了。他到底是怎么把手机打开的？小宇宙，你说。我才不说呢。你说呀。妈妈别着急，让我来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小宇宙不想写作业，想玩手机，但是手机密码被妈妈改了，于是他想到了一个主意，先画了一幅画，剪出一条缝，然后把手机藏在画的后面。妈，你看我画的画。哦，不错不错。在妈妈看画的同时，摄像头会从缝隙中感应虹膜，从而实现面部解锁。雕虫小技。姐姐你也太厉害了吧！手机没收，继续写作业。知道了。妈妈，好像有人在喊，是小宇宙。走。小宇宙，你怎么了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突然肚子疼。你是不是又偷吃东西啦？还是你喝冷饮了？没有啊，我什么都没干。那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别紧张，让我来看看。没有零食和其他东西。到底是怎么啦？还是怨小宇宙自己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是因为他的坏习惯咬指甲造成的。咬指甲时，指甲上的细菌是马桶圈的10倍之多，所以一口下去就相当于生吞了一块细菌压缩饼干，很可能引起腹泻等肠胃健康问题。如果长时间咬指甲，严重的会导致手指发炎和疼痛，若不及时处理，最后可能引发败血症而截肢。啊，这么严重？小宇宙，你为什么咬指甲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最近学习压力太大了，不自觉就咬了。赶快送医院！以后可不能再咬指甲了。爸爸妈妈，你们看，怎么了？这是我在小宇宙房间里发现的。撕碎的纸。啊，小宇宙是不是把他的作业撕了？会不会他有什么心事，撕碎纸条发泄情绪呢？有可能，一会儿我们问问他。你们在干嘛呢？小宇宙，你作业呢？我的作业都做完了呀。刚放假了2天，你就把1个月的作业做完了？还真是做完了。不是吧？让我来看看。小宇宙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真的都做完了？来，让我看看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作业也太多了吧？有了。小宇宙先把没写完作业的2面边角撕下来，将这样撕掉之后再进行翻页，那2页碰不到手指，自然就被翻过去了。只要拿着本子的上半部分翻页，就能看到2页之间没写完的作业。啊，这都被你发现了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小宇宙，罚你加倍加量写作业。啊，我这是聪明反被聪明误。怎么了？刚才睡觉的时候听见有人敲窗户。这也没人啊！不会又闹鬼了吧？妈妈，你别吓我！别紧张，这大半夜的怪是人。妈妈又怎么了？刚才又有人敲窗户了。别害怕，让我来看看。是这边的窗户在响。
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：冬天室内开暖气，温度高；室外温度冷，温差会让空气形成对流，气流从窗户小缝隙钻进来，快速撞击玻璃，就会发出敲击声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呀！明天我把窗户的缝隙封上就没事了。好，都睡觉去吧。怎么了？我刚才刚把垃圾丢到垃圾桶里，它就不见了。垃圾桶里不会有什么灵异的东西吧？啊，妈妈，你别吓我！我来试一试。啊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刚才看到你被垃圾桶吸走了。我不是好好的吗？别一惊一乍的。这书也没消失呀。可是我刚才真扔了一个垃圾，它就不见了。是不是他只吃垃圾，不吃其他的东西啊？啊，这么诡异，我害怕。别害怕，让我来看看。什么问题啊？难道垃圾袋有问题？桶也没问题，这也没什么特别的呀。没什么问题，就是最大的问题。你们怎么啦？咱们家的垃圾桶不会吃东西。啊，垃圾桶会吃东西？我刚扔完的垃圾它就不见了。你说的垃圾呀，那是我帮你把它扔了。啊，是这样啊，那没事了，我们去吃饭。